好，我们看一下现场还有10盏灯。因为他戴着面具跳舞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舞蹈就是很好看，也很欣赏。但是他把面具摘下来之后呢，我就一点都不想看这个舞蹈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一直在揣测你是想给我们展现一种什么样的情绪，是愤怒还是生气，还是有力量的一种释放，怎样都没有。也许我比较紧张吧，总是把胃疼的那种表情展现给大家，实在是对不起啊。你开头跟结尾跳的都很好。你中间我就觉得就跟你海选一样，所有的东西都鱼龙混杂在一块，让我不知道你要传达给我们什么东西。啊，我不喜欢你的温柔，也不喜欢你的声音，谢谢。谢谢你不喜欢我，在这个舞台上肯定有好多人不喜欢我，但是呢，我依然在这，你呢就要下去了 ，OK 吗？能给我一次再次选择的机会吗？啊。我特别想灭灯，我受不了了。灭了没关系。根据我们的规则，现在是不能灭灯的。可是我实在受不了了，确实你太牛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地球人欣赏不了了。我想问一下，你是智障语言学校毕业的吗？咱俩一个学校的，你不知道吗？还是同班同学？跟17号是同学，跟我不是同学。不是，当时你还在我下面呢，你考试的时候。在你下面，你怎么能看见我呢？我不弱智吧？你弱智，你老年是吧？我觉得你刚才那舞蹈，才艺还不错。你的表情还可以再假一点，还不错。你知道为什么来评审给灭灯？因为今天的气场冷足，然后直接把他们压倒了。但我从小带了一种狂气，然后你没把我压倒，我很理智的选择了你。希望下一轮继续好好加油，谢谢。用一句不算太出名的名人说的话哈，上帝给了人2个眼睛、2个耳朵、1张嘴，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让你我们说话要比听、比看少1倍。我的自负源于自信，谢谢。你今天第2环节在舞台上的确是有才艺，但是我很不喜欢你这个人的风格。但是为什么要给你留着灯呢？我认为你是什么呢？是自大。就因为你自大，我支持你，我要再让你演一点，你想一想，自大加一点是什么？谢谢。我知道，姿态，但是我不会加到右上角，你知道吧？我觉得下面这位选手，你悄声的，你别说话了，真事儿。我告诉你哈，比你能说很多，我就能说过。很多人这么不同意我吧，但是我有种舌战群儒的感觉。别说话了，真的已经很愤怒了。一样，彼此都了解就行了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不了解，太不了解了。我是代表我们这边所有的评委来讲几句。首先，你从上台开始给我们展现的你的所谓你的才艺、你的才气，我们都认为真的是一个很平庸的行为。完了之后，你的行为对我们非常不尊重，你在这个台上完全是对我们所有大众评审的一种亵渎。所以我们一致认为，如果你现在还留在这个台上进行下一轮的这个比赛的话，我们走，你走我们留，你留我们走，你走我们留，你留我们走，好吗？我留着你们走就可以了，我留着你们走就可以了，行吗？像不像话？我跟你说，有这种选手存在的话，绝对是一种耻辱。我非常的愤怒，为什么？我觉得他这种素质根本就不可以站这个舞台上。我觉得我们挑战影视王应该提高一下海选档次。但是我没有档次，他做的是。让他拿这个水平了，就该自己下去。虽然说我在这个舞台上受了很多争议，但是呢，对我的人身攻击我一定要搏击他，反击他。你连这几句话你都承受不了的话，你来这儿干嘛呢？你看我
没话可说。对呀，我们气得都走出来了都。收。来继续，节目继续。我说完了，我能走了吗？你的灯是亮着的。胡子里亮的时候别做假动作行吗？你要干什么？真动作吗？动手动脚的多累啊！你回去坐着。今天你这个人，演员是需要观众的，你的这股表演的杀气，把他们全部杀掉了，那么剩下一个孤独的演员还有什么意思呢？你把自己也杀了，你过多的话语让今天的一场表演变成了一场笑话。我真心的跟你说这句话，尽情的展示才艺，但是把自己不好的一些，这不叫个性毛病给改掉，真的。在我的眼中，他是一个很个性的人，但是其实你并不是很膈应，因为他是有智慧的。他在跟这些大众评审对打的时候，我觉得你基本上都占上风，所以你姑且可以认为，就是他们走是因为他们想上洗手间。你很像一种生物，叫做蝎子。蝎子本来是不具有攻击性的，但是它的防御能力很强。如果别人逗它的话，它一定用自己最毒的那根针去还击。缺席的那些人，接下来错过的这段话，将是他们人生当中少上的这个非常重要的一课。成功的人有两种，一种人是疯子，因为他可以勇敢的去行动，这一点你做到了。但是还有另外一种人是傻子，傻子的特点是吃亏，这一点你没做到。谢谢。也许他们是组队上厕所去了。我在这里要说一句：喜欢我的人疯狂，不喜欢我的人疯掉。谢谢。Thank you， 非常感谢朋友们用非常热烈而洋溢的掌声呢，献给所有的朋友哈。现在到我的时间了哈，现在朋友们不要鼓掌了哈。我为什么这么说呢哈？灯已经不够了。希望你啊，在你这个自己这个演艺道路上，你所谓的这个才艺上继续发展下去，认真一些，然后把一些细节扣好。另外呢，收一下自己的性格，好吧？说实话，杨若琳从来没有怀疑过你的才艺，觉得你才艺真的不能说蛮好，应该说能看。但我希望你能把我刚说那句话叫做包容，你能再体会一下。如果你能收敛一下你自己的这种性格，欢迎您能再来挑战影视王，把你的节目再细抠一下。如果到那时候的话，我想可能会有更多的人去支持你，真的。谢谢。下次来绝对不一样。好，加油，李想。谢谢。好，再见。灯光熄灭了，音乐静止了，滴下的眼泪。刚才呢，我是用一种幽默的方式吧，和他们开个玩笑，但是他们都联系到自信和自负上面了。请相信我，我的确是很牛的。你想一想，自大加一点是什么？姿态，但是我不会加到右上角。你是智障语言学校毕业的吗？咱俩一个学校的，你不知道吗？我有种舌战群儒的感觉。你走我们留，你留我们走，好吧？我留这里，你们走就可以了。相信我一定保护。今天的一场表演变成了一场笑话，我真心的跟你说这句话，尽情的展示才艺，但是把自己不好的一些，这不叫个性毛病给改掉，真的。在我的眼中，他是一个很个性的人，但是其实你并不是很膈应，因为他是有智慧的。他在跟这些大众评审对打的时候，我觉得你基本上都占上风，所以你姑且可以认为，就是他们走是因为他们想上洗手间。你很像一种生物，叫做蝎子。蝎子本来是不具有攻击性的，但是它的防御能力很强。如果别人逗它的话，它一定用自己最毒的那根针去还击。缺席的那些人，接下来错过的这段话，将是他们人生当中少上的这个非常重要的一课。成功的人有两种，一种人是疯子，因为他可以勇敢的去行动，这一点你做到了。但是还有另外一种人是傻子，
傻子的特点是吃亏，这一点你没做到。谢谢。也许他们是组队上厕所去了。我在这里要说一句：喜欢我的人疯狂，不喜欢我的人疯掉。谢谢。Thank you， 非常感谢朋友们用非常热烈洋溢的掌声呢，献给所。太不像话！我跟你说，有这种选手回来的话，绝对是一种耻辱。我非常的愤怒，为什么？我觉得他这种素质根本就不可以站这个舞台上。我觉得我们挑战影视王应该提高一下海选档次。但是我没有档次，他就是让他拿这个水平就该自己下去。虽然说我在这个舞台上受了很多争议，但是呢，对我的人身攻击我一定要搏击他，反击他。你连这几句话你都承受不了的话，你来这儿干嘛呢？你看我无话可说。对呀，我们气得都疯出来了都。收。来继续，节目继续。我说完了，我能走了吗？你的灯是亮着的。护自己脸的时候别做假动作，行吗？你要干什么？真动作吗？动手动脚的多累啊！你回去坐着。今天4个人。演员是需要观众的，你的这股表演的杀气，把他们全部杀掉了，那么剩下一个孤独的演员还有什么意思呢？你把自己也杀了，你过多的话语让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让你。我们说话要比听、比看少1倍。我的自负源于自信，谢谢。你今天第2环节在舞台上的确是有才艺，但是我很不喜欢你这个人的风格。但是，为什么要给你留着灯呢？我认为你是什么呢？是自大。就因为你自大，我支持你，我要再让你演一点。你想一想，自大加一点是什么？谢谢。我知道。姿态，但是我不会加的右上角，你知道吧？我觉得下面这位选手，你悄声的，你别说话了，真事儿。我告诉你哈，比你能说很多，我就能说过。很多人这么不同意我吧，但是我有种舌战群儒的感觉。别说话了，真的已经很愤怒了。一样，彼此都了解就行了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不了解，太不了解了。我是代表我们这边所有的评委来讲几句。首先，你从上台开始给我们展现的你的所谓你的才艺、你的才气，我们都认为真的是一个很平庸的行为。完了之后，你的行为对我们非常不尊重，你在这个台上完全是对我们所有大众评审的一种亵渎。所以我们一致认为，如果你现在还留在这个台上进行下一轮的这个比赛的话，我们走，你走我们留，你留我们走，你走我们留，你留我们走，好吗？我留着你们走就可以了，我留着你们走就可以了，行吗？好，我们看一下现场还有10盏灯。因为他戴着面具跳舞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舞蹈就是很好看，也很欣赏。但是他把面具摘下来之后呢，我就一点都不想看这个舞蹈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一直在揣测你是想给我们展现一种什么样的情绪，是愤怒还是生气，还是有力量的一种释放，怎样都没有。也许我比较紧张吧，总是把胃疼的那种表情展现给大家，实在是对不起啊。你开头跟结尾跳的都很好，
你中间我就觉得像就跟你海选一样，所有的东西都鱼龙混杂在一块儿，让我不知道你要传达给我们什么东西。爸，我不喜欢你的温柔，也不喜欢你的声音，谢谢。谢谢你不喜欢我，在这个舞台上肯定有好多人不喜欢我，但是呢，我依然在这，你呢就要下去了 ，OK 吗？能给我一次再次选择的机会吗？啊，我特别想灭灯，我受不了了。灭了没关系。根据我们的规则，现在是不能灭灯的。可是我实在受不了了，确实你太牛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地球人欣赏不了了。我想问一下，你是智障语言学校毕业的吗？咱俩一个学校的，你不知道吗？还是同班我同学？跟17号是同学，跟我不是同学。不是，当时你还在我下面呢，你考试的时候。在你下面，你怎么能看见我呢？我不弱智吧？你弱智，你老年是吧？我觉得你刚才的舞蹈，才艺还不错。你的表情还可以再假一点，还不错。你知道为什么来评审给你灭灯？因为今天的气场冷足，然后直接把他们压倒了。但我从小带了一种狂气，然后你没有把我压倒，我很理智的选择了你，希望你下一轮继续好好加油，谢谢。用一句不算太出名的名人说的话哈，上帝给了人2个眼睛、2个耳朵、1张嘴。